有一个病人呢，他的朋友呢就是在按摩院，为什么吗？因为这个朋友呢在做按摩的时候睡觉就打呼 ，OK， 然后呢就这样死了。其实呢，他赶紧的找我，为什么？就因为他非常担心他也会有这个问题啊，他也是打呼哎。其实打呼严重的话，其实真正的问题是什么？呼吸暂停症，意思是说他会停止一下呼吸，然后这样醒来。哇，这个是非常危险的哦！我告诉你，心脏病呢，其中一个发作最重要的原因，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发作，所以我们今天要看到这一点，要赶紧的去治疗。它第二个，很多人也忽略的就是什么？牙龈流血。所以牙龈流血不要以为是小事哦，是大件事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牙龈一流血，细菌可以进去血管，然后呢，在心脏血管发炎，造成呢阻塞。所以这一点呢，是今天很多个医学家正在研究的。所以我们不要忽略这两点。所以如果你有牙龈流血，你有打呼，我劝你赶紧的去找牙科医生帮助你。所以我是 Dr. Rebecca， 要传给更多人哦，因为这个是人命关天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有什么疑问，你想讲什么，我要告诉你什么课题，你也可以写在 comment， 那我也可以呢帮助你。薛林子谢，谢谢，拜拜。